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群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现在我们就要开始来诵经，那请各位群贤先检查一下自己的麦克风有没有记得关掉哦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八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到德阳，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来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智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招元一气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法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勿惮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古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虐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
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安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二遍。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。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道现存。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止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一，武器超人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攘攘，立身行道内外功。理正是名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。过悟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是农及功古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癫。万病解却虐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念佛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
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吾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赤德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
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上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吉贤，弟子沈荣洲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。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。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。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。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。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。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。圣持昭格采纳，圣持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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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领任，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贤贤，今天大家一起诵念。好，谢谢，今天就到此结束，大家晚安。好，感谢季贤千贤为我们导读，感谢他。好，各位千贤晚安，天气冷了，多加件衣服，谢谢。感恩哦，感恩。那晚安，我好几次后觉得今天晚上太晚回来，然后忘记时间了。感恩啊。是哦，啊，你有没有告诉我？感恩。忘记了我。放学要打开电脑的时候，因为已经起9:15了。没关系的。感恩感恩了。好，辛苦了啊，辛苦了，拜拜。太忙了。喂，谢谢。好，拜拜拜拜。天气冷啊，要上班很辛苦啊。嗯。天气冷要去上班的人很辛苦啊。感恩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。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着，各位副领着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，前学们大家晚安。